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冰冰。在当前疫情日夜变化的形势下，我们知道您非常想了解有关新型冠状病毒的更新信息。下面就让我来告诉您如何在 Fairfax County 的网站上面，用您所喜欢的语言找到相关的信息。首先，让我们进入 www.fairfaxcounty.gov。然后在右边这个齿轮键，按齿轮键就会有语言选择栏，点击三角形，选择你所喜欢的语言，等大概10几秒钟，就会有中文出现。好。现在是中文网页，然后我们点击左下角这个新冠病毒。同样，我们要有耐心，等一下。这里有5个栏目，在左边这里是健康信息，中间这个是商务信息、捐赠帮助、现经营状况，或者是学校信息。如果您想了解健康资讯，请点击健康资讯。同样，稍等一会儿就会有中文出现。好，这里呢就有很多您所需要的信息，或者是您想查找的信息。欢迎大家每天都来查看这些信息，及时了解最新动态。谢谢大家。请您注意的是，这里提供的翻译可能不很完美，因此，如果您有任何有关新冠病毒的疑问，请打电话到703-267-3511与我们联系，或送电子邮件到 Fairfax County COVID at fairfaxcounty.gov。谢谢。